找 CBQ 前会留下来一班，那你做得先到呢。为了让孩子不被3C 产品绑住，节目制作单位特别策划全台第一个以儿童为主体的户外实境节目《欧走48小时》，让孩子接触大自然，考验体力，挑战任务。很开心，我们这次得到了五星级奖，然后呢，也是得到最佳儿童的发声奖。那我们做这个节目呢，是有很大的感想，就是怕小朋友他们被3C 产品能够不要被3C产品困住，所以我们想希望带他们走出大自然，能够得到自由。那果然是这样，当他们跟大自然深度接触的时候，他们都变得比较勇敢，然后比较敢冒险，然后也独立，然后人际关系也变得比较好。所以我们真的觉得这种大自然的节目是对他们来说是很有帮助。那观众给我们的回馈也是这样子。而上节目一般大家都会觉得比较边缘，然后预算也比较少，可是总是有一群人默默在做，所以当我们每一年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的心就有力量。很奇怪，有的时候不是钱的问题，也不是，就是有人听到，有人懂你，你就会有力量往前走，那种感动就是这样子。所以我会觉得未来还是很有希望，虽然目前还看不到，像国家的预算，一个小朋友大概一年只分到几块钱的预算，很少很少，跟我们在国外看到差很多，可是只要有人在就会有希望，所以我觉得未来应该是还有很多的可能性。忠实的呈现儿少间团体的沟通困扰，还有经由通力的合作面对问题。节目单位投入心血制作儿少节目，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也大力推荐优质儿少五星节目，欢迎民众踊跃收看支持优质的儿少节目。同时，媒观也特别感谢中嘉数位股份有限公司参与赞助经费，持续支持优质的儿少节目五星奖活动，一起来关注儿少的传播权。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。